心地善良的有缘人，你们的运势和财运都到了。你赢了半辈子恩，你交了半辈子恩。从今天开始，当你所有的辛酸与和谐都将成为过去时，你会有意想不到的幸运和祝福。请接受属于你的十分祝福。第一个充满了欢声笑语，把你所有的不开心都变成了幸福甜蜜的微笑。第二个充满了健康，当你健康强壮如牛，你将永远年轻，你的脸不会老。第三个包袱就是儿孙满堂，让你的孩子接好运，子孙后代会兴旺。第四个祝福是充满光明的未来，会让你有一个光明的未来，你的孩子会争光。第五，福满脑胀升学，让你的孩子在考试中快速提升，欢迎各方钱财。第六，福满吉祥，当你每天都沐浴在好运之中，时时刻刻都被好运包围的时候。第七福就是满满的好运，让你坚持下去，好运连连，四通八达。第八福荣华富贵，让你踏上华丽的游轮，坐上富贵的火车，带着财富走遍天下，看着荣华富贵。第九福满四季运势，让你一年四季运势滚滚。第十福满长寿，让你身心愉悦，健康长寿。请接受这十个祝福，祝你在未来的日子里幸福成功，运势和财运每天都会在，永远幸福。